宝子们，不知道你有没有经历过狗狗在半夜里突然咳嗽，好像喉咙里卡了东西。我们有网友问过这个问题，有30多年兽医师经验的黄庆荣医师回答说，狗狗啊，如果真的是卡住了东西，它会用力的抓嘴巴，表现出来很不舒服。如果只是咳嗽，却没有像刚才说的那些动作，更有可能是它气管发炎、痰太多，或者是气管狭窄。那这些现象跟天气变化、过敏源、食物、环境刺激都有关系。如果你家狗狗经常咳嗽，甚至呼吸急促，最好还是带它去看看兽医师，做一下气管检查，找出真正的原因。提醒大家哦，咱们的毛孩子不会说话，所以它的咳嗽啊，就可能是向我们发出的求救信号。关注宠爱有家，让我们一起守护毛孩子的健康。